今日我睇到反對阿平會咧喺呢個地點過呢個婦女兒童避難所。我哋唔係反對佢哋，我哋反對呢個地點，因為呢個地點係一個安全繁忙嘅地方，將來嘅發展係好大嘅。所以希望阿平會咧同我哋社區當中討論啊點樣，或者我哋可以揾另外一個地方俾佢。大家好，我们今天下午来到这边，大家聚在一起是要反对纽约市游民局要放游民局建在华盛的市中心啊，这个项目呢，都一直没有跟我们社区沟通啊。同时呢，我们把那个华联的最集中的三个聚集地是华盛、曼哈顿、Brooklyn，同时建立到这个法拉盛的山呢，有了这些游民在这边呢，为美放异象。就像我昨天做完了义工，在路上就被那些游民缠着要钱，因为游民他们自己都不要住在这个收容所，而且怎么他们出来只是会危害我们社区的安全，所以我坚决反对。咱们大家为什么到这里来，就是为了要表达我们唯一的诉求，不要游民收容所，要可负担公寓。好，亚洲人平等会他们暗箱操作 on the table， 他们没有知会我们广大的社区的居民，也没有知会我们当地的官员，他们就和纽约市游民收容局服务局签订合同，并且申请开工许可。我们所有的人直到主流媒体的报纸报道了，我们才知道了这么一个消息。北美亚裔共创会主席黄胜先生讲话，有请。好，各位朋友们下午好，这次我们强烈要求亚平会召开公听会。对，使亚平会的项目透明化。对，让他们来服务我们社区。对，同时我们也督促更多的民选官员以公正的态度及维护社区民众的利益来参与这个事情。我们也希望更多的民众出来争取维护我们更多的合法权益，大家共同努力。对，谢谢大家。有请中美商会创会会长啊，咱们林敏芝女士也大为我们这次活动啊操心出力啊，下面有请。大家好，一中的三个地方法拉盛、曼哈顿、Brooklyn 同时要建造这个游民所政府游民局他们这种暗箱操作是我们不能允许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呢是非常非常重要，关系到我们社区每一个人的家庭所以这次事情那么迅速的大家出来，就因为是大家怕了这个免接这个公这个私家车进入的这个惨痛教训大家继续努力，一定要把这个亚平会的这个内幕一定要公布出来，我们大家要知情权，我们需要听证会。好，谢谢大家。No shelter, no shelter, real housing, real housing, no shelter, no shelter, real housing.今天咱们看到咱们孟广瑞先生他们支持呢，我们要他们下台，第二个要 abandon， 要
要他们解散所有的现在董事会的主席，我们要朝这个目标走，将来才会真正的。你为什么叫亚平会？亚平会的英文是什么？啊 ，shelter 的 definition of 是什么？这是我们的社区，我希望我们社区欣欣向荣。谢谢大家。好我们法拉盛假如盖了这个油门锁的话呢，大家都害怕不敢来这里，对不对？啊，我们西北的发展怎么发展呢？啊，没有南城发展了，它升级的那么快，因为白西尔快下来了，可能是，所以他选这个项目做好。This is the heart of downtown Flushing. The future of Flushing depends on the development of the west side. If this building is built, there are a lot of uncertainty.亚平会的走狗在那边，等一下大家不许跑啊！他们支持一个，make a big profit, big windfall from this project. So please, come out and talk to us. Open it. So ladies and gentlemen, let's stand together and oppose this project. Yeah. No shelter. No shelter. 纽约州参议员。啊，这个张六的代表啊也到场表示支持。今天呢，那个刘议员呢叫我代表他讲两句话啊。他说呢，他与大家一样担忧五期计划，那么无家可归和可负担的廉价屋需求基本非常重要。但是这个项目呢一直在黑暗中进行当中啊。直到完全的诚实的公开纸上路之前呢，还有与大众讨论此计划之前呢，不应有动工日期。如果我们要成功的推迟此项目此计划，每个人都必须继续的关注，继续的发声。那么刘议员和大家是站在同一线，谢谢大家。Thank you for the welcome, 纽约州众议员。Ron Kim 先生讲话。Next, we have New York State Assembly Member Ron Kim. During this COVID, even before COVID, this community is about public safety. And especially during COVID, we've seen every time we turn on TV, Asian Americans, especially Asian seniors, getting targeted and getting beat up, and for no reason whatsoever. This is something that strikes very to the core of so many of our constituents. Of course, we all want.Our neighbors to be taken care of. Of course, we don't want poverty in our community, but we have to be part of the solution together. That's what we want. We shouldn't be excluded and told last minute, take it or leave it. That's why we're pissed, that's why we're here, but we want to be included from day one. Our friends, our seniors are getting targeted, but there's no solution. We need to come together and figure that out. Thank you all. Appreciate it.咱们在杨安和女士帮我们讲讲啊。华埠在监狱的那一场大示威，那是我们纽约，我们美洲华人第一次参加示威。当年的市长会问到，为什么华埠已经有监狱了，你还要再盖一个多建盖监狱在华埠？而且当年花的力气是我翻译的版本，请大家记住，要做选民登记，绝不是障碍，失去自由、失去参与的权利才是障碍。谢谢大家。好，谢谢咱们啊，艾伦姐，谢谢艾伦姐。温州同乡会常务副会长王会长讲话。各位大家好，我是温州同乡会会长。副会长，因为我的会长今天有件事不能过来，我代表他。我们温州人在这里，很多老板在 Flushing 开什么超市，什么老板就是很多温州人。我们根本不喜欢在这里建造那些不喜欢的 house 在这里，我们坚决反对。No shelter, no shelter, no。
No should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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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越来越多的话，那些游民说越来越多的话，那些游民就会越来越多。我们应该给个心理一个 program， 怎么样去训练这帮人融入我们正规的生活，这种才有用的。哎，不是说啊、不是说干游民说就可以解决问题，解决不来的。你的这个地方越多，他的游民越多。我们首先要知道的是，我们不是反对游民，不是反对呢需要帮助的人。我们在这里呢，先给大家补充一点信息。那我们知道呢，外界的这些声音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去回答，对吧？那首先呢，所谓的现在的亚平会呢，当初他们前几年买这块地的时候是250万买过来，当初是讲说建老人公寓或者老人中心，但是现在的性质完全变了，所以他们用这个的途径说。暂时庇护所不需要社区的批准，他们就可以通过。但是呢，我们要知道，亚平会现在在整个纽约市呢，已经有管理跟自己有超过280多栋的楼，跟可负担公寓。所以他们今天说呢，可负担公寓是不行的，在这块地方呢，简直是鬼话连篇。那我们也不要相信这种话。那我们都知道呢，我们这个社区就算现在 One Flushing 这个 Plaza 在 4C Avenue Starbucks 这栋楼已经有多少个 unit 的这个可负担公寓，但是我们这个本地法拉盛社区呢，我们收到的只有15%，代表说我们本区政府拨给要发展这个区的可负担公寓，我们这个区的人只拿到15%。按正常来讲，每一个项目可负担公寓本地的居民要享受到至少50%的这个比例，就他们今天呢拿着我们华人社区的资源补助来呢服务什么，不是服务我们本区的这些的居民，所以我们要知道这点。而且呢，我们这个区的我们所了解，在我们这个区已经在当初挖发掘这个项目的时候，已经合格的这个可负担公寓呢83000多个表格，代表我们的需求量是很大。但是呢，他们今天呢就用了这块地30年，拿了政府4亿多的这个的项目。想想看，我们这个本区的有这些需要帮助的人，我们等不了30年。所以说我们今天呢要坚决的跟他们讲，我们这块项目一定要改为可负担公寓，不是临时庇护所。那这时候呢，我们也更知道，我们有选民登记选票之后，我们也更要记得，我们的选票是要给帮助我们华人社区做事的这些民选官员。纽约华人总商会会长徐家鹏先生讲话，谢谢。大家下午好，非常感谢 Ron Kim， Thank you very much. So they are keep changing their narrative, changing their versions. So they are not to be trusted. So whatever they do, we need to be notified, and our public needs to know, our community needs to know. And the last 20-30 years, and the Chinese community putting a lot of efforts. That's why Flushing is the way we are right now. And we do not need Effie.To come in and mess it up and reverse our course. And I thank everybody for coming out, you know, to support this course. And I hope, and everybody is listening, the incoming mayor's office is listening. I know, just like Mr. Meng was saying, the new mayor has the power to reverse this. And I hope new mayor is gonna do the right thing. And yeah, and putting everybody on the same table.For AFI, for DHS, and yeah, for the community, and the elected officials on the same table, and we figured out what they're trying to do. We need affordable housing, not the shelter, not the homeless shelter, any transitional house. We don't need that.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all your support. No shelter! No shelter! No shelter! 是由总联盟的那个李天志主席讲几句。好，下面咱们请李天志主席讲啊。
今天大家冒着这么严寒的天气来到这里，为了什么？为了我们不要在这个地方盖那个游民所，是不是？是。我们坚决反对在这个地方盖游民所，我们需要一个安全的、清洁的生活环境。我们法拉盛需要的是经济适用法，是不是？是。希望亚平会能够听到这么多民众的声音，改变他原来的计划，把这里不要盖游民所，盖成是可负担的经济经济适用法，好不好？好。北京同乡会常务副会长孙兰涛律师给我们讲话。由于市政府放开了绿灯，让大家拿纳税人的钱建立一个庇护所，现在有五年内建90个所的计划，到现在还没完成，所以很多很智慧的所谓聪明人利用了这个机会暗箱操作。我们要证据，要透明，我们要看纽约时报，鼓励大家要揭露这里面的黑箱操作。同胞们，这里面的水太深了。对，昨天我跟朱律师说，敢不敢站出来，咱们跟咱们的家小交代一下，你我的危险安全出现问题，今天立此存照，我们跟他干到底。干到底。谢谢朱律师。我再给你讲 Jack Brown 被纽约时报揭出的事实是，他用非盈利的目的做了盈利的事情，他拿到市政府的拨款是用非盈利的名义，但是他的名下成立了几个公司，不经过投标，把承包商这个活就交给了承包商。建完了所之后，他在里边发现他有股份，没有对话，立案调查。没有对话，反对亚平会。我是纽约东北特商会的啊，今天有幸参加今天这个抗议活动。我们的好的人为我们做好事，我们要希望我们的社区治安越来越好，我们要坚决反对建游民所。好了，谢谢大家，我是东北特商会的，谢谢。下面我们有请山东同乡会孙连生会长讲话。不要暗箱操作，不要暗箱操作，解散亚平会，解散亚平会。我们大家要团结，一定要团结，我们每个人都代表的是一个家庭，是一个社团，是一个民意，所以说我们要发出我们的吼声，不要暗箱操作，不要暗箱操作，解散亚平会，解散亚平会。刚才讲得很好啊，下面有请知青会会长王建英会长讲话。法拉盛地区受到了不公平的待遇，在我们最繁华的地区非要建什么 shelter 自己的社区，我们有权发声。我仅代表美国中华知青会全体会员向这个所有的向亚平会提出抗议，向政府提出申请，支持我们的活动。下面有请啊，烟台山东烟台同乡会会长杨永平先生讲话。坚决反对在这里建游民所。我们老乡们，我们大家伙团结起来。河南同乡会前会长，张富印先生讲话。法拉盛现在建造的是纽约市最有前途的、最有发展前途的社区，但是如果要在这里建一个小镇，不但影响商业发展，也同时影响市民的安全，所以大家一定要出来反对亚平会黑箱作业，我们一定要争取我们的权利。谢谢陈建荣的主席讲话，谢谢。今天我们来到这里呢，并不是反对修建移民所，也不是反对游民，我们反对的是亚平会没有经过我们社区的同意，暗箱操作，随便在这里建一个他们认为可以、他们有利可图的这个游民所。同时，我们在这里反对他们忽悠我们，说这个游民所是给富
妇女和小孩临时过渡的。我们社区需要更多的可负担房屋，可以的话把它换一个其他的地方来修建游民所，不要在这种这么繁华的地方来修建这样的游民所，有影响到我们的社区的安宁的生活。谢谢大家。好，谢谢啊，湖南同乡会啊，会长的代表张文生先生代表何先生讲话，抗议那个亚平会，我们大家一起来签名嘛，一起来支持我们自己的生活好环境。上海同乡会会长沈军女士讲话，谢谢。大家都知道，水能载舟也能覆舟，亚平会在之前是得到民众，然后才能得到这么多的这个项目，那么他现在就是违背民意，要在这边建这个游民所，我们大家都要站起来共同反对他。如果他再这样下去的话，我要让他赶出我们的法拉盛。广西同乡会常务副会长梁天林梁会长讲话。有人要把法拉盛这个繁荣毁掉，他没有把好的项目引进法拉盛，而是把坏的项目引进法拉盛。如果我们不反对让这些人的阴谋诡计得逞的话呢，法拉盛就会走向衰落。我们要跟这些不平等、不公正、违法的行为抗争到底，大家同不同意？同意。谢谢大家。好，谢谢。所以我们需要呢，除了我们自己华人支持之外，我们也要团结跟融合所有的主义。We have a huge problem in New York City, affordable housing. Now, affordable housing are not so affordable.Right now for so many families, so then city has no other choice but put people in the shelter. This is the problem for every community, South Asian, Asian, every communities. And we have to work together to make it happen. We have to pressure the city to make this happen and make more housing affordable. My name is Mizan Chaudhary. I'm the president of Community Alliance Group and also the president of Community United Democratic Club. Thank you.Thank you very much. 亲朋好友来了，好。原来我们应该是帮助他们怎么样走出游民的状态，那是真正对他们的帮助，而不是说我们纵容他，那你就越建越多，就能够让我们的真正的穷人能够富起来吗？那要大家，美国的人都是通过劳动的，我们带着$40到美国，我们每个人都能有房子住。We also have to thank AAC and the MIPD for coming out on this cold day, and all the leaders and residents and businesses that came out. We need to keep up the signatures, we need to keep up the pressure so we can tell AFB we need our public hearing and we demand them to stop work immediately. 因为天气的寒冷呢，首先我们感谢我们法拉盛市议员顾亚明议员，以及呢我们还有我们109分局，以及我们 AAC 巡逻队跟所有的商家居民，你们的这段时间的帮忙。那我们现在呢，我们朝着五万份的联署签名，希望大家继续呢签名下去。那呢，同时我们也提醒，告诉亚平会呢，他们这30年所花的4亿多呢，是我们在座每一个人纳税人的钱，所以我们不能用呢他们用我们的钱来毁坏我们的社区。对，谢谢啊。Let's chant three more times before we go. No shelter.No shelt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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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 you.
you.